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客家新闻插枝。校委会4个年前开始推出做梦计划，改到客家后生的，使得许多国外交流，发扬台湾客家文化，美福建。为了上小业的力量，校委会推出105到106年度的后生非常计划，希望能摆出参加过做梦计划的后生的，整一个团队，用客家庄来做基地。 驻村推展三期事务，也为中期后生非常计划的地点在苗栗南庄，由南庄乡民齐参与，团结的做梦影响下，对艺术、舞台戏、歌唱、影像记录也都带领居民韩国新人的了解社区，创造社区通能。8月15日也能办了一场成果发表会，有按到乜嘅奇妙的事情发生么？ 做梦人又发挥那条专长来回馈家乡呢？带大家看下来看下先。不能摇啊！你那不能摇，你用我这能摇。你的特色就是在你的羽毛，它可以张开来。你先不要这么快张开，给在那边走，先合起来，到处用，然后突然张开来。 很多小朋友伫个建弄不推起嘅人工嘅爱弄来好看，听错数位成法，人为喜欢而用用嘅来拖，没一点重要。来准备，等下讲大声一点啊，大声一点，大声，懂吗？等一下不用紧张，反正就顺着走下去，然后你讲台词，面对他们讲。 指头先生係3万元客家舞台戲團團長黃武山，家嘅舞台戲係用客家為做主題，個結合無片用嘅草原文化，可以創出多樣嘅風格。因而佢帶啲苗栗南莊鄉嘅廿6歲人呢，練習成個站愛演出嘅節目。你讓八公唱出來，八公唱出來。哇！ 黃武山會嚟到南莊鄉，係驗證客家委員會推出後生非常計劃，為了頭擺設參加校委會做夢計劃嘅後生兒連連陸陸起來，進到家鄉，入到社區同民眾互動。我們就也有這樣的氣勢所謂的逐夢青年、逐夢人，然後嚟到呢邊來，照客委會的說法，叫做擾動社區。我們整個把這個社區做一個翻轉，但這個是一個好的翻轉，而不是一個去破壞它，而是我們去珍惜我們原有的資源，然後讓我們更好、讓這些的居民都可以看得到，原來我們有這麼好的東西，事實上我們可以好好的來利用。跟着我做啊，才會漂亮。美女。黃武山上。 南莊鄉有客家文化，沒有水客草文化。嗰種嘅結體，留下2種元素結合向下，表現到100嘅強詞度空。像這片民眾沒有拜嘅八公，哦，雖然係賽夏族，佢們有個信仰，八公啊，或者是他們的神話，雷神、雷女呢啲東西啊，就像。 而接下啲啲東西，佢冇強用啦，係知道來呢個地方做先做田野調查，才用些佢帶來去認識呢片耆老啊、長老啊，去同佢啊度講故，有一些嘅東西可以當做素材。 2010年，黃武山到赤溪學習採地傳統嘅來先人工藝，未了解採地係用嘅經驗劇團。第二工程當中，佢發現就算方言唔同，用人工藝還係探索一途橋。因為捷克文我也不會嘛，英文一些嚟聽聽，咁又蠻溝通咧，所以用挨嘅葡萄戲，葡萄戲是真嘅係台灣嘅東西嘛。 人家已經轉化成台灣的慢慢的一個本土的東西，還知道呢的東西對其他的來講，佢看到聖誕節末丑呢的文化的東西，它不只是抄哦，它是有內涵的。你手給我，好嗎？用點力量，好，自己動啊。
因正王富山转来台湾过后，佢听到工作乡镇，未转到自家家乡产业推广，一摆到南中乡就会希望行业菜体文化来演出。毕竟讲，我们这一次有加入塞夏族的伞，就请那个衣服老师去手工织的，这种来知道料的东西，就可以慢慢可以搭配自己的衣服饰，像哈嘎没有蓝衫，你也可以做现代的比较不一样的蓝衫来知道会安样。做台舞台戏，韩国呢度戏台时有按到嘅声音呢，拿定各种嘅乐器，还有陶器同舞台戏配乐。带定也到声音呢嘅先生系创作歌手米莎，米莎咪系参加夏威夷中文节目嘅人，头摆都会自家创作、自家创歌嘅，一摆系会同其他参加中文节目嘅人，共下完成舞台戏嘅成果发表。我同聲音嚟互動啊，那聲音嚟有自家嘅動作嘅想法。故說我一喺出到講，其實冇一天，像我搞嘅都拿起來一張樂器，一張樂器也冇一天講，用版音來搞，要怎麼樣演奏才對？不是沒有一個絕對，冇講切推按用嘅，沒有一個絕對的答案，搞到都會有很有創意的玩法。米莎係苗栗3萬人，頭擺創作嘅歌曲，單單都會用神話還有家鄉嚟做主題。2009年參加夏威夷中文節目，許多拉丁民族3個國家，了解唔同樣國家嘅錄音人嘅文化同意義。就講傳統嘅客家曲調，也係講發音，我們習慣的嗰種音樂底度嗰種 tempo。然後國外嗰種做啲跳舞嘅無碼腔樣，嗰時候就想講，增加一點新的節奏，都自家嘅創作底度，也係講出去打開眼界安尼。做來台灣過後，佢天天呢整理自家嘅想法，同到國外看到嘅節奏，變到創作都好，希望客家歌彈起來，為創意都嘅跳舞用嘅。台灣彈到嘅客家嘅創作嘅作品，就出到客家民謠，因為客家人公司出嚟台灣冇跳舞嘅，客家人係沒有舞蹈的。嗰時候想要留呢種身體的律動啊，帶入客家音樂底度，也帶到我自家嘅創作底度。佢哋希望同音樂有嘅影響力，參與到自家家鄉苗栗，佢所參加後生非洲計劃，帶定沙期按到嘅聲音呢，向下來了解音樂，享受音樂。一擺中期後生非洲計劃係由南中鄉蓬萊村嘅村民，未喺頭擺參加中文計劃嘅人齊參與，簽到嚟設計盤，對90年代起始到蓬萊村，用自家嘅專長來回饋家鄉。道具組過來，用，還有一個陽台下過。按到嘅聲音呢，當地嘅歌舞幕，看來愛不家地位。當嗰把嘅圖都會引到聲音呢，批定不推戲強情創作嘅。我們有畫畫，要做一些作品。那做這些作品要做什麼的？星期五要表演，還可以和大家合作。道具組其他人才會把那個布幕圍到前面。因為我們有一個台子是啊，用布幕到前面才可以在那裡演布袋戲。我是主要負責做道具嘛，然後讓他們就是配合劇情，然後去做符合劇情的道具，然後也會希望他們在除了拿道具之外，他們也可以融入這個表演。小朋友其實在做着，然後就會就是回到自己的記憶裡面。亞洲嘅指頭先生係王思田，佢嘅專長係藝術創作，一擺出題帶電聲音呢，批定不推戲來做陶器同布幕，每搞菜天兒用手工來做紙。因為男裝這個部分本來過去就有在做紙的行業，所以我們其實從砍樹啊、剝樹皮這邊開始學這樣，然後所以就是在這個部分，我們是教他們做一個完整的手抄紙的部分，然後讓他們知道。身體跟土地要怎麼結合，然後怎樣取用自然的資源去活用在自己的生活上，這樣。
每认真也不退戏，春联戏旗下的参加做梦计划经验。以这个布袋戏作为一个主体，串联来上嘅係一個藝術創作，串聯各方面嘅人才。其實在連接嘅過程當中哦，咪會同飛去想講，到底有哪一種大家做得全部配合起來嘅，也唔係講各做各的，就是沒有任何的連接。所以我們只是說，不斷的在討論，我們去討論一個最後的方式，然後還有可以跟社區還有小孩。那我認為小孩其實是社區最寶貴的資產。經過半年lang嘅教學同輔導，半年生活嘅也到幾項小型嘅成果展，也到新年嘅東南地北中外地舞台上展現成果。弄到童孫同成功嘅舞台戲，觀眾都看到唔會專業，也到新年嘅美啲表演當中學到新嘅事物。我學到怎麼操偶，還有你演戲的時候，你的聲音要讓大家都聽到，而且你要講清楚，還有你要把專注力都放到那上面，你不能一直就是分心。譬如說音樂去敲敲打打要怎麼打，然後去學像攝影去看看他要像攝影師怎麼攝影，然後又去怎麼拍，這樣就很好玩。認真要為粵劇做夢而努力，也到新年嘅想法咩係較豐富。音樂方面會配合肯定也嘅演員，從佢演布袋戲嘅時間呢，佢會也下有乜嘅聲音出現，有森林的聲音有響雷公嘅聲，還係有北公出來，用乜嘅音樂乜嘅效果，全部佢就感覺也很新鮮，也有成就感。呢條嘅後生人轉來南中蓬萊村，佢嘅要蹲點一段嘅時間，所以老嘅種下嘅沙期嘅老人家也係聲音也係欣賞，要有一度嘅互動，未來有更多的青年能夠發揮自家嘅專長，轉來客家中。整個展1日，除係有舞台戲表演，有做夢兒重慶研究植物，期盼植物過關嘅遊戲，為家長帶定新年向下來認識種類多樣嘅植物，還有研究沙棘多樣嘅藥用植物，畫出完整嘅沙棘植物地圖。另外嘅做夢兒小書劇，係同環保同循環農業嘅觀念，來分享俾大家。這次的計劃我主要是做蚯蚓的利用養殖，然後做一個垂直農業。這個是計劃的主軸，就是利用蚯蚓的吃食的特性，然後來創造有機肥，然後去種菜，種完的菜再來做利用。臉上的表情注意一下，來，3、2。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。陳思安喺發揮入營嘅專長，教新年嘅用嘅入營協商，喺同日擺計劃翕拍紀錄片，為同故鄉留下珍貴嘅影像資料。可以學很多關於攝影的東西，幫家人拍照。出去玩的時候可以拍風景。好，一條故事可能喺度學到地度。可能係轉到我卡在社區裡面，好拿到一的相機，然後如何拍照，如何錄影，然後我教他們一些技巧，他們可以用影像的方式來記錄，來講故事啊呢。我覺得是往後延伸的東西比較重要，成果展只是一個簡單的一個展先聽聽，唔係講成果展睇嚟就冇了。我們會覺得說，透過怎麼樣的一個方式，讓大家去發現自己原來真正的那個寶藏在哪裡。大家參加做夢計劃嘅人，都用自家嘅專長同方法來記錄彩體故事，未用去國外看到嘅世界，留新嘅想法，回饋本家鄉。
爱亲近蔡天意同声音的信心，爱后生非常的力量，上下下去。